大家好，我是芝麻开花，今天咱们来做白菜豆腐馅儿的大包子。今天的包子不用提前发面，所以咱们先和馅儿。豆腐要先控水，木耳和粉丝用温水提前泡发。配方用到的所有的材料，我列在屏幕上供大家参考。把白菜菜帮和菜叶分开来切比较容易，切好后加盐搅拌混合，杀出白菜的水分。大包子要想发得好，馅料必须要干，所以白菜杀水这一步很重要，不能省略。豆腐切碎后，咱们还要用平底锅来煎一下，这样不但吃起来更香，最主要是可以去掉豆腐里面的水分。白菜腌了20分钟了，咱把白菜里面的水挤干。有条件可以用过滤袋挤，会更容易一些。和馅之前，先在白菜里加入橄榄油或者任何你喜欢的油，搅拌均匀，这样呢就可以用油把白菜的表面封住，防止白菜进一步出水。木耳和粉丝是好东西，不管什么馅的素包子都适合和这两样来搭配。除了口感好以外，还因为这两样都可以吸收蔬菜释放出来的水分。如果你的馅料是湿的，甚至还有汤汁，那你的包子的醒发就会受到影响，蒸好的包子就不会松软。姜和葱的量大家可以根据个人的喜好调节。蒜苗没有的话，可以用2瓣大蒜剁碎了来代替，但最好不要省略。白菜豆腐和蒜苗是非常搭的，是这个配方的特色。香菜也是用来提味的，实在不喜欢可以不加。所有的材料都准备好了，不要着急调味，放在一边，我们要等到包之前再调，减少白菜出水的机会。如果你用的也是活性酵母，一定要像我这样用微水先把酵母激活。面粉里加点盐，可以增加面的筋性，蒸好的包子不容易塌陷。和面的时候，酵母水少量多次，慢慢加。面不用使劲揉，成团即可，用布盖住醒面5分钟。面醒过后很容易揉光滑了，这时候再让面团松弛15分钟，方便后面的操作。醒面的功夫咱们来调馅。调味料咱们用到盐、胡椒粉和蚝油。为了吃到食物本身的鲜味，调味料越少越好。蚝油也不要用酱油代替，因为酱油会使馅料变湿。最后再加点香油提味。咱们这个配方里水的百分比是58%，和出来的面是相对偏硬的面团。这样包子醒发的时候支撑力强，更容易保持包子的形状，包好的褶子也不容易消失。当然面团也不能太硬，太硬的面团包包子的时候不容易收口，容易出现开口包子。
天的面和馅可以做中等个头的16个大包子，够4个人吃。大家根据自己的情况按比例增减配方。剂子揉好后要用湿布或者是保鲜纸盖住，尤其对偏硬的面团，在后面擀皮和包制的时候一定要盖住，防止风干。擀好的包子皮中间要厚一些，边缘擀薄，用来打折子。包的时候包子皮的背面加点手粉，防止醒发后折子消失，但注意不要撒到皮的边缘，否则包的时候不好捏合。折子的多少大家随意，只要保证把馅儿包住。打折的时候要用力均匀连贯，打出来的折子才好看。包子用冷水上锅，不要开火，要醒发30分钟到60分钟，一直到包子长胖。因为咱们的面没有经过第一次发酵，所以这一步千万不能省。包子醒好后，大火将水烧开，上气后转中火，一直用大火蒸制的话，包子容易塌陷。包子蒸好后不要急着开盖，等待5分钟。开盖的时候呢，也要慢慢的开，让热气散一散。前面我讲的如果都注意到了，你的包子才会出落的又白又胖又好看，不会出现意外。蒸好的大包子蓬松柔软，非常好吃。俗话说白菜不如白菜，白菜和豆腐的经典搭配在大包子里得到了完美体现，再加上蒜苗香菜的提味，吃起来呢就一个字，鲜。希望喜欢吃包子的朋友都来试一下这个配方，蒸出全家人都喜欢的大包子来。谢谢大家的收看，咱们下期再见。